清朝灭亡后，满清贵族纷纷改姓。导演英达说出背后辛酸原因。清朝是中国历史上最后一个封建王朝，自1644年入关以来，清王朝可以说是一直遭受着各种磨砺与考验，有好几次差点被赶回东北老家。刚刚入关的清王朝统治并不稳固，农民起义，风起云涌，前明的各路藩王也各自拥兵，总兵力达到了上百万。此时清王朝的命运是岌岌可危的，稍不留意可能就会前功尽弃。后来经过数十年的征伐，各路反抗势力大多都被消灭了，然而又出来个朱三太。此事件让清王朝的几代统治者都寝食难安，可以说清王朝统治的这200多年地历史是非常曲折的。清王朝中前期一直苦于对付反清复明势力，但是到了清朝末年，各种矛盾发生了根本性的改变。1840年鸦片战争打开了中国的大门，自此之后清王朝就逐渐沦为了帝国列强的工具。老百姓可以说处于水深火热之中，大量的赔款家的老百姓喘不过气，尤其是在慈禧执政的48年里，清王朝割地赔款无数，甲午战争将台湾割让给日本，八国联军侵华战争又要赔4-5亿两白银。此时的清王朝已经走到了灭亡的边缘，经历了半个多世纪的屈辱历史，中国老百姓纷纷起来反抗，最终逼迫清朝末代皇帝溥仪退位，清王朝正式灭亡。清王朝灭亡后曾经出现了一个非常奇怪的现象，那就是曾经耀武扬威不可一世的满清贵族们纷纷改姓，一时之间隐匿于民间各地。那么这究竟是为什么呢？后来昭明导演英达在有一次做节目的过程中说出了其中的原因。英达原本是清朝贵族赫舍里家族的后人，所以对这段家族历史非常了解。他说当时清朝灭亡后，满清贵族的处境非常惨，因为他们曾经的骄奢淫逸和耀武扬威，再加上清王朝让老百姓受了这么多年的苦，老百姓是非常痛恨满清贵族的。当时满清贵族走在大街上，被老百姓认出来之后，拿着棍子追着打。尤其是在民国时期，社会舆论比较激烈，对满清皇帝溥仪和贵族是杀是留的问题争论的非常激烈，这些遗老大臣们随时都可能有生命危险，所以很多满清贵族由于害怕民国政府算旧账，也希望自己在社会上找工作更容易一点，就纷纷将自己的姓氏改成汉姓了。很多满清贵族过惯了衣来伸手饭来张口的生活，突然自食其力，不仅不适应，而且还没人敢收，这让他们倍感绝望，所以改成汉姓也实属无奈之举。现代社会中